大家好，我是讯微培训中心黄老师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联想的 G480的，这个是原先在我这里修过，然后进过水的机器，现在是不通电了。这个地方明显烧糊了。拆除了那个 PQ401呢，是一个 PWM 3.3伏待机的一个上管，然后我们拆除上管之后，测量上管的 S 级是对地阻值是为0的，说明这个上管的 S 级短路，说明电感后端有问题。经过烧机法，发现我们这个条发烫有42点几度已经偏高了，超过42度了。现在开始把条取下来。现在这个条已经拆掉了，焊盘处理干净了。但是现在测量这个 PQ401上管的 S 级这个地方依然还是短路的对地值比较低，为0了。继续烧机，还有1安的电流。然后经过烧机的话呢，发现是 EC 发烫，那我涂点焊膏上去，这焊膏就融化了。EC 也拆掉了，桥也拆掉了，然后现在再测这个 PQ401 S 级，它的阻值已经恢复到了100多，已经不短了。正在刷 KB9012的 EC 程序，正在刷。现在这个上管已经装上了 ，EC 和桥我都换了新的然后现在呢，我通电测试一下。通电之后呢，待机电流是0.006这个时候我测一下待机电压是否正常。3.3伏待机正常，5伏待机正常，然后测一下公共点电压，公共点电压只有18.5，不正常。然后我们的适配器的输入电压是多少呢？适配器接口输入电压是19.1，说明我们的公共点有问题。实测隔节管 PQ302 DS 级阻值为0，已经击穿了。更换隔离管之后，适配器电压是19.1。然后公共点电压也是19.1，这个时候已经恢复正常了。最终通电显示亮机了，现在没有插硬盘，没有进系统。